这两天有咳嗽啊，有咳嗽啊，那个高音喇叭啊，像那高音喇叭似的啊，像高音喇叭似的那个大调响，大调响，大调响就是在广播啊，就在广播，相当于在广播，他要把上帝的话也传下来，要把上帝的话也传下来啊，上帝的话也传下来。大调响的作用就是传上帝的话这就是上帝的代言人上帝的代言人这就是上帝的代言人大调响就是上帝的代言人就是上帝代言人就是要把那个上帝要说的话把它告诉人家把它传下来是这么一个情况是这么一个情况好，再见好，再见再见。